外贸必须用到的5个实用工具，用起来效率翻倍。现在点赞、关注、收藏，赶紧行动起来！第一个是关键字的挖掘工具，你可以在谷歌、油管和亚马逊等平台上挖掘出大量的长尾关键词。我们可以通过筛选器去定制搜索结果，精确锁定符合特定需求的关键词。第二个呢是价格计算器。那平时我们跟客户在谈价格的时候 ，FOP 这个条款使用的比较多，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工具来计算出 FOP 的价格，避免了人工的错误，工作效率会更高。第三个就是物流跟踪系统。其实我们的每一个订单，它的整个物流状态，我们是需要去关注的。那我们在关注了整个动态以后，你就可以更好的确保你这个货物能够安全准时的到达客户那里。第四个呢，就是社媒平台触达工具。因为我们在跟客户的交流沟通过程中，你的时间精力是有限的，不可能一个一个去